丁哥、马哥、张哥，高考加油！有时候觉得这一天特别长，有时候又觉得时间过得好快。你可以永远相信刘文。 哈喽，<laughs> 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刘耀文。最近这段时间依旧过得非常开心，然后准备中考，然后准备训练节目，还有录制一些综艺。嗯，有时候觉得就是一天特别长，因为早上起来十点就开始上英语课，可以一口气完成很多事情。有时候又觉得时间过得好快。 有一件事情，就是有一天我背了比平时多三倍的单词数量，我觉得我挺厉害的。我们老师都夸我，说我记忆力超常发挥，就是我看一遍我就过目不忘了。但是我如果不再多看几遍，加深一下印象，我就会忘掉。这是我们老师对我的评价，在长长短短的变化里，好像又那么厉害了一点。是的。 最近不是《o n f i r e 第二季第一次公演舞台已经结束了，然后我们的三个哥哥们都去了高考，所以多少有那么一些不习惯。不过呢，其实学习非常重要。我们之后还会有更好的舞台，就是大家一起进行公演，然后三个哥哥也会参与我。我虽然他们三没有站在台上，但我们私下聊天的时候也给了许多建议和安慰的。呃，我当时我记得。 我在后台，我在准备巴比伦那个舞台的时候，我对着我的造型一顿，这样拍拍拍拍拍，我就发到那个群里面，那东西还挺酷的。丁哥，然后马哥、张哥，高哥加油，等你们胜胜利归来，到时候想吃什么好吃的我请客。然后就说一下舞台吧，嗯，感觉这次舞台有一些就是一些很小的小惊喜。 然后有一些 point，也有一些小遗憾，就觉得自己可以表现得特别的完美，可能就还是会有一些遗憾吧。和翔哥赫尔的双人组合也挺新鲜的，因为我们好像就是第一次合作给翔哥，但赫尔的话就是之前有合作过一次，就是那个《旷野之城》。至于就是第二次公演嘛，正在准备中，全力以赴。不管怎么说，还是那句话。 你可以永远相信辽文。告诉你们一个小秘密啊，真的，这真的是一个小秘密啊，真的就是因为那天去拍的那个花絮嘛，那个是尝试过拳击之后呢，我发现拳击这个运动特别有意思啊，就是最近有在学拳击啊，就比如什么刺拳、摆拳，还有重拳、勾拳，哇，真的真的超帅的，超帅的。然后我就是。 比较喜欢就是那种，就比如我左手是，就是先次拳吧，我后手给重拳，那种爆发，还有速度那种契合，我觉得特别爽。打出去的那一刹那，我们教练啊，真的，我们教练感觉觉得我特别有天赋，真的，这是一点不开玩笑的。因为当时在打的时候，他说：“哎呦，你这个上肢的爆发力很猛啊。”我说：“还好吧，还好吧，谦虚一下。” 我说我是跳舞的啊，那难怪学的挺快的之后有机会的话，我可以大家看我练拳的视频，真的看了的都说帅。嗯，行吧，今天就说这么多吧。更多的惊喜，时间会给出答案。一起走下去，一起揭秘吧。晚安，好梦。